有来几个？来什么口味的？番茄的。原味的啊，3块5。不喜欢这果味儿。微信收看3.5元，微信收看3.5元，点关注不迷路。有点毛新出锅的。有来几个？来什么口味的？那个，那什么，原味的啊。行了，辣那个少搁点儿，那个给搁点儿那沙拉。就是3个都要香辣的，少放点沙拉，是这意思吧？对，可以这样，可以沙拉。